那今天呢，我们给大家讲一个非常棒的关于提升会员视频质量的技术。这个技术呢，真的是意外的发现，然后尝试之后呢，又给了意外的惊喜。还是我们先来验货。那么我生成了很多的视频，大概呢两组啊。第一组呢是横屏的，我们先来看一下横屏的效果。大家注意，每一个视频呢，我们都能得到非常好的人物的效果，以及动态的效果，因为我们本身是生成的视频，所以说我们除了保证人物的效果之外呢，整个动画的流畅性、一致性也应该是一个考量的一个点，所以说大家可以看到非常的棒，比我们传统的那个会员视频会有更多的动作、更多的细节。这是横屏的，那再往下边呢就是竖屏的，那同样的提示词呢，我们又生成了一遍，大家看一下竖屏的表现。这个稍微有点问题啊，就是这个女孩转身的这个，因为我写的是她在摩天大楼上跳舞，所以说你注意转身的那个动作其实是和我们的传统的逻辑是不一样的，有点像这个鬼转身，是吧？那每一个呢，我们都可以看到非常高的一个质量，和我们传统的那个会员视频是不一样的。那今天我们讲到的这个技术呢，其实是一个 LoRa 模型，这种 LoRa 呢是一种特殊的 LoRa， 叫 Reward， 叫做回馈型 LoRa。这种技术其实并不是什么新技术啊，如果大家了解增强性学习的话，那我们都会知道肯定有一个回馈函数或者叫奖励函数，会根据这个模型的表现呢给它一个正向和负向的奖励，那这种奖励呢会引导这个模型向我们希望的那个方向去执行，所以说这就是这个奖励模型或者叫回馈模型它本身的这个含义。那我们最早碰见这个技术呢，其实也不是在会员里边，我们最早在 CogvideoX 里边其实也讲过这样的一个 LoRa， 它是用在 CogvideoX Fan 1.1 版本里边，同样是一个 Reward LoRa， 也就是回馈的 LoRa。 那这里边呢，我们也可以看到有两种版本，一种呢我们叫做 HPS 的，第二种呢叫 MPS 的，这是两种回馈模型设计的方式啊，或者不同的架构，有什么不一样呢？我们下边先来看一下这个 HPS 的，大家可以通过这儿找到它原始的库和论文啊。我们下边先点开它，大家注意啊，这是 HPS， 而且是 V2 版本的。大家注意啊，它这个是一个什么东西呢？是一种基准啊，是文生图的一个基准。那么如果你去读他的论文，其实他是着重在优化这个 clip， 最后呢我们会训练一个判别模型啊，这个判别模型就是判断人们更喜欢谁，所以说呢这个其实更多的是一个基准。那么第二个呢其实就是我们说的 MPS， 这个技术就更新一些，那么它是一个多维度的人们喜好的一种生成，也就是我们生成的图片可能从质量或者说其他方面来讲呢都没有问题，但是我们必须要考虑一个维度啊，叫做人类的喜好啊，所以说根据人类的喜好呢，我们可以设计一个反馈模型，让这个视频生成人们更喜欢的这种模型形式。这两个技术最大的区别是什么？就是说一个是单维度的，我们就说人们喜欢还是不喜欢，而下边这个 multi-dimensional 就是我们说的多维度的，那它除了去标识出来人们喜欢还是不喜欢，它还必须标识出来就是在哪个维度，比方说在动作的一致性，或者在光照、在美学的感官，就是各个方面它会有不同的维度，所以说呢这个模型呢就更加的有效。那你了解了这些基本的术语之后呢，我们再来说我们今天说的这个回馈函数，同样是有两种，一个叫做 HPS， 一个叫 MPS。 那么一般啊我会直接用 MPS， 如果你要愿意去测一下 HPS也行啊，一般情况下 MPS 的效果比 HPS 要好。那它怎么去用呢？很简单，不就是个 LoRa 嘛，所以说很容易去使啊。下边呢我们就看一下它在 Config 里边怎么去用，这个不用安装，下载下来放在你的 LoRa 文件夹里边就可以了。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大家把它下载下来，可以放到 Models 里边的 LoRa 目录里边，我把它放到了会员里边，这两个都有。下边呢我们就看一下它基本的用法。首先呢我们创建一个空的工作流，下边呢我们创建一个会员的原生工作流来生成视频。
注意，一开始我不用任何的 LoRa，然后我把这个视频的帧数呢稍微调一下，我调成33，49有点大。当我们加入这个900多兆的 LoRa 之后啊，你注意这个 LoRa 是900多兆的，所以说呢，将近1个 G 还是比较大的，对模型的影响也是比较大的。所以我加这个 LoRa 之后，它可能跑不动。我们现在把它改成33帧，保证它不出错啊。然后这个我们选一个提示词吧，我们就用这个吧。这个提示词的话呢，写了一个女孩在闻这个花啊，就这儿有这个例子啊。对啊，我这个是加了 Laura 的啊，我们把这个 Laura 去了，我们重新生成一遍。当然，为了保证生成的质量呢，我下边加一个 tcache，让它更快一些。那我在这儿加一个 tcache 啊，value forward already，然后呢，我们给它连上。然后这儿我 apply 一个 tcache，由于是会员，所以说我这儿是0.15。好，下边呢，我们来跑一下。大家先来看一下33帧的时候，我们会得到怎样的一个竖版的视频？好，大家看一下，我们现在得到了一个非常棒的视频的一个效果，对吧？好，下面呢，我们来增加这个 LoRa，我们把它放开，然后我们这儿选一下，注意啊，我们现在选这个 reward 的函数，这个我们先来选这个 MPS 的，效果会比较好的。为了方便对比呢，我把它存一个啊，复制一个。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呢，它的动作就更加的流畅，然后细节会更多。你注意它背景上、衣服上这个细节就会更多。这是 MPS 的，那 HPS 的 reward 呢？我们也看一下啊，因为它是个单维度的嘛，所以说呢，可能并不像多维度的那么好看。但这个也看运气，是吧？我们看一下 HPS 的，那咱们再跑一遍。那大家看一下，这是 HPS 的。那 HPS 的呢，它会多一些动作啊。大家看一下，比原版的动作会更流畅一些。但是它在背景上增加的细节，其实并没有 MPS 这么多。但是它整个的清晰程度可能要好一些。所以说呢，这就是它们三个的基本的对比。那我个人倾向呢，还是用 MPS 的。那这是给大家展示的一个最基本的概念。好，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想得到一个比较好的效果的话呢，可能我们需要和我们自己的 LoRa 相结合。那在结合的时候呢，我们需要注意哪些问题呢？那比方说，我们这儿再切成 MPS 的，然后我们再加一个 LoRa，直接复制一个。这个呢，我们选我直接训练的那个 LoRa，同样是1.0，然后我们再来跑一遍，看一下会有什么问题。再看一下，这个人物变得更加的真实，但是呢，人物并没有原来那么清楚，对吧？这个我们也给大家说过，原因是因为我这儿是用512×512训练的，所以说呢，我们这儿可以有一些处理的手法，比方说模型的加载方式，比方说呢，我们可以把这个节点换成我们之前给大家讲到的就是这样的一个节点，它可以避免 LoRa 的污染啊，那我们可以把它换掉，这样呢，我们选成我们自己的 LoRa。然后我们之前的技巧的话呢，这儿可以换成 double blocks，那我们再来跑一遍。那为了方便对比呢，我还是把它先存一下。大家看一下啊，现在就好很多了，对吧？啊，就要清楚很多啊。所以说呢，大家注意啊，我现在这个呢是用了一个回馈模型，那并没有什么特殊的。那这个呢，其实是我们用了一个特殊的 LoRa 的加载，使用了双块的这个 LoRa，所以说效果呢就会变得非常清楚了啊。大家呢可以基本上按照这个模式去走就行。比如说，那我这个是不是要采用双块？这个如果你采用的话，应该问题也不大，我们可以试一下。但是我建议呢，你就可以按这个模式去走啊。比方说，我现在把它也换掉，我觉得这个效果应该也是比较不错的。这个我没试过，我们试一下。选择 MPS 的这个，然后这儿我同样也选双块，然后我们再来跑一遍，大家注意是不是有更多的细节，然后更好的这个流畅性啊，然后人物呢也会更自然一点。啊，大家看一下，可能这个就更清楚一些，但是我们看到的就是手上的动作可能就没有那么多了，但这个是不是特殊情况我们不知道，这是我们几种模式的一个用法啊。那么大家呢可以根据你自己的需求来选，那很明显这个更清亮一点，是吧？那假设我们就用这种方式啊做我们标准的工作流，当然你可以知道，就是我们这儿是可以去调的。那我们需要确定一下，
是不是在这种模式下边，或者在这个工作流下边，我们得到的视频都是高质量？那这个时候呢，我们用一下我们的提示词生成器，我们选一下我们的视频提示词。那这儿有很多的那个图片作为参照来生成的提示词，我们挑几个给大家试一下。这样，我们试两个横屏的，试两个竖屏的。那我们试一下这个吧，元素会更多一些。好呗，然后把这个提示词粘到这儿。下边呢，我们来生成一下，再看一下，非常漂亮，对吧？非常漂亮。然后呢，我们再试一个，是一个现代的吧？这个啊，这个有点怪啊。发现会员对于回头啊、转头这种视频的处理的确是有问题的啊，但是动作的确是比较够的，细节也够啊，只是说逻辑上不太合适，是吧？好，下面我们测一下横屏的。横屏的，我们就接着往下测就行。我把这换成88×480，提示词替换掉，重新生成。怎么样？有没有觉得非常的棒啊？不知道怎么去称赞了。我这学历比较低，我只能说那两个不太文明的字儿是吧？哎，非常的棒啊！啊，最后我们再测一个这个吧，穿旗袍的这个。看一下啊，也非常的棒。所以说呢，我们随机大概测了4个提示词啊，然后呢有横屏的，也有竖屏的。大家可以看到，在 reward 函数加入之后，不管是整个的清晰度，然后画面的质量，人物的一致性，然后人物的细节表现方面都得到了非常大的提升。所以说呢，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棒的 Laura，大家呢可以自己试一下。好，今天呢我们就讲这么多。关注我，做一个懂爱的人。